游戏刚刚按到了，我们才会播两段影片。等一下，这是之2吗？所以我们总共拍了6分钟。再过几分钟就要打钟了，叮咚叮。看到这个影片的话，请帮我们订如果阅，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点个喜欢，或是订阅我们，或在下面留言哦。哎呦，死了！我们下一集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靠背哦，算了，我们继续拍。等一下再说拜拜，现在继续。耶，解赛大象。林国兴看到没？石井幻香中途退出。可能有一些人不认识叫林国兴的人，可是他就是什么？是林国兴。鸵鸟。我靠！看我。石井幻香中。我们现在。我靠！哇！拜拜！记得订阅哦，订阅、按赞、留言。这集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